首台语的诗歌，第一首是平安的七月暝，第二首是记好朋友，就是耶稣，第三首就是咱等来吟诗，第四首是上帝疼世间人，请大家静心来欣赏怀恩堂诗班，谢谢。鼓掌。
接着是男生的四重唱，很不一样的哦。
郎。为地的荣光。